酷酷嫂的人要注意了，咳嗽咳不停却置之不理，小心身体出问题。一开始其实以为我是过敏，然后可是到后来咳到胸口都会痛，看医生才知道，他说因为我就是急性发作的气喘，你想象中气喘就是，对，所以如果演戏这样演就错了，因为其实真正气喘很严重的时候不会一直咳嗽。长期咳嗽而发生声音沙哑的状况呢，就是肺癌早期的症状。多说多错，小心哦。错，答对了。肺癌早期发现的几率实在非常的低，它真正有症状的人并不是那么多，但是有一小部分的肺癌病人是有症状的。那其中有一个症状呢，咳嗽呢，确实是肺癌比较容易表现的症状。所以你3个礼拜没有好的咳嗽，麻烦你去看胸腔内科。有咳嗽问题，除了要尽快就医，今天还要教大家保护气管的好料理，帮你不再酷酷嫂。小鱼干、炒豆干，基本香味都出来了哈。这时候蚝最后油，才下炒，哦，是下蚝油，对，啤酒，好香哦，好香啊！为什么会有烤肉的味道？小鱼干真的好软哦，而且豆干超入味的，吃起来那个小鱼干也不会有那个死咸的感觉，对，有一点甘甜甘甜。欢迎收看《食疗健康》，健康最实在。欢迎今天的3位特别来宾，先欢迎第1位钱柏宇，第2位爱丽丝，第3位季美眉。这个啊，常常跟人家在聊天的时候啊，这个喉咙有点发痒，不太舒服。对啊，你刚刚有听到我逼吹吗？有，还没开始录影就被吹了。所以刚好我们今天聊的是这个咳嗽。哦，太好了。对，咳嗽很多人认为说是不是病，甚至有人会喝一点什么枇杷膏啦，对不对？吃点八仙果啦，红大海，对，大家认为说这样子稍微可以让自己舒缓一点。对。可是啊，大家着实没有想过，其实咳嗽啊，哎呦，你在咳喽。对，咳嗽啊因为我现在正值就是那个发病期。哦，那你都要听得很清楚。哇塞，你还敢出来工作？哦，您才知道我们养家多辛苦啊。因为咳嗽可能是怎么样？可能是你的身体对你发出的警讯。哦，很多人是长期咳嗽，可能好几年，他觉得反正咳习惯。对。哦，但是呢，长期咳嗽可能是呼吸道出问题。哦，你现在是可能有点感冒啦，或者什么，所以是还好吧？我现在其实我不太好哎，我是气喘。因为啊，季节在变换的时候啊，最近不都忽冷忽热吗？要不就突然很冷，要不然就是天气一直变换。是。然后我也一开始其实以为我是过敏，然后可是到后来觉得，哎，怎么呼吸越来越困难？后来才发现其实我是气喘。那这一集你真的要仔细听。对啊，因为我的小孩就气管也都不好，所以你要好好照顾小孩。而你现在是在威胁就对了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提醒他，因为我是过来人。这种东西不好，有办法可以就是靠什么方法后天补救吗？就是有一些过敏源的食物先不要碰。等一下，讲咳嗽讲到过敏源去了。对，回来。这个卫生署统计啊，这个慢性的这个下呼吸道的疾病啊，死亡人数啊，1年大概是5374人，占全国死因的第7位。哦，死亡人数是3.8%。好好珍惜跟我在一起的时间。没有那么夸张啦，你只要这一集。你仔细听潘老师怎么跟大家解释，你就可以了解到底是什么问题，对不对？季美，你除了就是你的咳嗽是因为过敏来的，对，而且我刚好就是上礼拜啊，就是咳到已经整个就是缺氧，我自己不知道，然后我就心脏突然很痛，没办法录影，我以为想说奇怪我是心肌快梗塞还是怎样，然后就后来去看医生才知道，他说因为我就是急性发作的气喘，所以突然心脏缺氧。所以就是到胸口都会痛。好，季梅，你小孩有什么事，我可以帮你照顾。没关系，我老公还蛮壮。1年不是5000多人。但是没有，但是你要知道，我们讲的咳嗽，我们认为是什么？是那种这种叫咳嗽。对。其实咳嗽我不晓得是不是，老师像我这样。这样也算咳嗽吗？那清喉咙，清喉咙那不叫咳嗽。还有老痰呐，什么老痰？我帮大家问的，好像很老痰。老师跟大家讲一下，为什么人会咳嗽的原因，好不好？一般咳嗽来讲，就是我们自己保护自己的一个动作。对，也就是说呢，他其实是想帮你一些忙。那所以对，基本上是想帮你的忙。因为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来讲，你如果喝水去呛到，对，他就一直咳嗽，想要把那些水给呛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一定是这样嘛。那另外就是说是像我们喉咙有痰，比如说感冒的时候有痰，那因为这个痰在气管里面它会发炎，会有细菌，对，所以他也很想把它咳出来，他也很想把它咳出来，所以像这种就是有特殊动作，希望把它弄出来，然后希望能够让它更好的情况之下，这是一种保护的动作。
但是也有一些情况是呢，因为我们咳嗽是神经在控制的，因为我们等于说是神经要控制肌肉，肌肉才会压迫，然后才会咳嗽嘛，对不对？那也有东西压迫到神经产生的咳嗽。那这种压迫到神经产生的咳嗽呢，它其实是没有任何意义的。那这时候呢，就要把它查清楚到底怎么回事。那我们要怎么判断呢？到底现在是因为，比如说是身体的问题，还是真的生病？还是比如说压到神经？你讲的判断讲得非常好，讲得非常好。就是问了问题，回答了问题之后，我们再来看怎么样来判断。哦，不好意思哦，你像一个老师一讲哇，滔滔不绝的。对。我忘记我在这边的事，我是严格控管的，我告诉你，好不好？3位加油了，马上进入我们的健康对不对？来，可兰。好，我们的第一阶段呢，总共会有2个回合，2个回合累积分最低的呢，就要喝我们今天精心特调的大蒜牛奶。听着都会咳嗽的感觉。对，让它你要多喝点，因为不是你多喝点，这样对宝宝比较好，因为你现在喂母奶。没有，我让宝宝杀菌。姐姐，你帮我。姐姐有2个孩子要。好了，不要抢了。我有乳糖不耐症。来，可兰第一题。第一题，请问长期咳嗽而发生声音沙哑的状况呢，就是肺癌早期的症状。对或错，请作答。国语请作答。知道多说多错，小心哦。错，确定？对，正确答案是恭喜你答对了。好，下一题，请问感冒咳嗽呢，若没有改善，有可能导致心脏衰竭而死亡。对或错，请作答。为什么？谢谢姐姐作答。是的。对，确定？确定。好，恭喜你答对了。在运动后呢，或喝冰水之后发生剧烈咳嗽的人，可能是气喘的症状。等我讲完，晶晶姐，等我讲完。对或错，请作答。你中了，有了。题目在问什么？你不是有气喘吗？不要问别人啦。我也在想。错对不对？正确答案是全，恭喜你答错了。好，下一题，请问长期呢咳嗽的人可吃八仙果来滋润喉咙，降低气管的不适感。对或错，请作答。波宇，请作答。对，还是错。对还是错？错。确定哈？对，确定错的。正确答案是他，恭喜你答对了。你好厉害，还有最后一题，请问夜间睡觉呢久咳不止，也可能是胃食道逆流所引起的。对或错，请作答。哎，请作答。对，恭喜你答对了。哎呦，好可怕！第一题长期咳嗽发生声音沙哑的症状，就一定是肺癌早期的症状。哇，这也太危言耸听了吧？刚刚詹姆斯一开始就讲说，这个下呼吸道疾病每年死掉5000多人嘛，占10大死因的第7位。但是其实有一个排得更前面，就是肺癌。肺癌排得更前面，对，因为肺癌死亡的人数又大于每一年这个5000多人，又更多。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呢，其实咳嗽呢也可能是肺癌的一个症状。对，哎呦，只是说呢，肺癌早期发现的几率实在非常的低。大概不好发现，大概100个肺癌的病人里面，大概只有15个人可以早期发现，很低耶。有什么症状？通常肺癌的人发现都已经很末期，很末期，对，所以我们才会到目前为止它的死亡率这么高。那我们去身体检查的时候，他也不会检查出来。对啊。这个如何做身体检查，这我们以后再讲，因为肺癌有很多症状，其实很像感冒的症状，有点复杂。不过但是呢，如果有症状的话，所以我刚刚已经讲过，就是它因为发现的非常晚，只有15% 可以早期发现，对，所以显然它真正有症状的人并不是那么多，因为你只要一有症状，你就很容易警觉，对，是对，但是问题是它就比较没有症状，但是有一小部分的肺癌病人是有症状的，那其中有一个症状呢，咳嗽呢，确实是肺癌比较容易表现的症状，也就是说，100个病人里面不是15个是提早可以发现的，对，那这15个里面有咳嗽的人可以占到70%，哦，是这个意思。虽然已经很低，但是这个症状表现咳嗽的部分是比较多的。但是老师你说的咳嗽是长期咳嗽，对，它一般来讲呢，长期咳嗽的定义是3个礼拜，就是你一般我们不管任何原因的咳嗽，应该很快就会好。感冒的1个礼拜、2个礼拜就会好，如果超过3个礼拜，都称之为长期咳嗽。那是浅咳还是深咳？就是那种
那另外，爱丽丝你分得好细，对，老师那是浅咳还是深咳？那个你不会分出来。你如果有3个礼拜的咳嗽，麻烦你去看医生。不管你根本不会分这个东西哦，你想要分你也分不出来，所以你也不用白浪费时间。可能就3个礼拜就去了啦。对你3个礼拜没有好的咳嗽，麻烦你去看胸腔内科。哦，那另外呢，声音沙哑这个部分呢，又更少了。就是说呢，最有名的案例就是凤飞飞，他当时就是以为他唱歌唱多了声音沙哑，但是其实是肺癌。哎呦，那但是呢，肺癌造成声音沙哑的这个症状的比例又更低。就是刚刚不是讲100个里面有15个可以提早发现的，对，15个里面有咳嗽的可能70%，对不对？对。但声音沙哑的可能不到1%，就非常的低。所以意思就是说呢，这个声音沙哑并不足以代表是肺癌的一个征兆，很难。但是你说如果声音沙哑有没有可能是肺癌？有可能。对。但是那个几率真的非常的低。所以这一题是在讲说，你已经有长期咳嗽。又在发生声音沙哑，它不一定就是肺癌，但是有可能是，所以这一题的差距是在于一定，但是呢，它不见得不可能。好，再来第2题，感冒咳嗽如果持续很久没有改善，也有可能会导致心脏衰竭而死亡哦。这一题会对的原因是因为就是差距，一个是可能，一个是一定而已。如果你一定又不对了，但是可能当然永远都有可能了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咳嗽除了是肺部气管产生的或者喉咙产，就是说整个呼吸道产生原因之外，它也有别的脏器可以造成咳嗽的。比如说心脏衰竭可以造成咳嗽。心脏对，你想不到心脏衰竭跟咳嗽什么关系？对呀。因为你咳嗽永远想到肺脏、气管、喉咙，但是其实除了这个呼吸道之外，可以造成咳嗽，有心脏衰竭，有胃食道逆流，有鼻涕倒流，都可以造成咳嗽。所以这一次就回答好几个问题。对啊，第5题就是说这个其实夜间睡觉咳不止的，有可能胃食道逆流，也有可能鼻涕倒流。它不，其实鼻涕倒流又比胃食道逆流又更多一点。那为什么胃食道逆流跟鼻涕倒流会造成咳嗽？因为不舒服，它会刺激气管。我以前看过那个电视啊，有时候我们在讲这个部分，他说咳嗽啊会造成你肺部的震动。对，那你如果久咳的话，对肺是很伤的。它严重的也会造成气管充血啊，破掉，破掉那个黏膜壳破掉，所以会咳出血。你如果记得是那个血不是大量的血，是血丝的血丝。有一次王府就是咳啊，然后咳很久，他就涕都不去看医生。然后有一天晚上他就咳一咳，然后呢他就突然觉得可能好像嘴巴有血的味道，他就赶快弹起来，然后就去开灯一看，真的是咳到破。就是有上次看到这个画面是梁山伯与祝英台那个，咳血，他吓死了，然后就赶快去看医生。其实他赶快看医生，吃药1个礼拜就好。那是什么原因？就是感冒引起的，然后就一直咳，他都不去看。他那个血只咳太久，黏膜破损。对，就它并不是什么大量的血，它是黏膜破损。好，我们再看第3题。常常在运动后啊，喝冰水之后会咳嗽，就有可能是气喘。这跟这什么？因为冰吗？一般有气喘病史的人，他如果剧烈运动之后，他很容易造成这个咳嗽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他氧气不够了，然后心肺功能有问题的时候，或者喝冰水刺激，那你会觉得说，气喘应该是，比如说有这种呼吸不顺，对啊，或者气上不来，或者有那种咻咻咻的喘鸣声，对。但是很有趣的是，有一小部分的人的气喘表现是用咳嗽表现。我就是对他不一定，就是他不是这样。你想象中没有发出过气喘的人，一定以为说气喘就是，对。所以如果演戏这样演就错了，因为其实真正气喘很严重的时候不会这样，是会一直咳嗽，真的就是缺氧到一直咳嗽。那季美你演一次看看好不好？就是一直咳嗽啊，会不会咳一咳真的气喘？快点把我药拿来。第4题，长期咳嗽人可以吃八仙果，八仙果有用吗？不是，现在重点是在于长期咳嗽一定要去看医生。对，你这一题不太可能对了，因为我们这边怎么可能讲长期咳嗽吃八仙果？那我可怜了在一起。观众朋友要记得，如果咳嗽超过3个星期，要尽快就医，才不会延误治疗时机。但如果是气管不好产生的咳嗽，该如何才能舒缓症状嘞？现在就来考考大家喽。
长期待在冷气房，怎么做可以保护气管、预防咳嗽呢？我们听听看可兰怎么做。就是呢，在家里都会有的棉花棒，以及呢，我们可以准备一个凡士林。那用棉花棒呢，在凡士林里面稍微沾裹一下，然后在我们的鼻腔里面轻轻的涂抹一层，因为你在涂抹的过程当中可以滋润到我们的鼻腔。重点是，如果家里呢还有这个口罩，还可以顺便把它戴上去，因为你在冷气房里面的时候，常因为吸到很多冷空气开始咳嗽，所以呢，我们抹上了凡士林来滋润我们鼻腔之后呢，再戴上我们的口罩，就可以滋润我们的气管，让我们的气管呢保湿一点，就比较不会咳嗽喽。那我这个方式呢，非常的简单，不用像可兰一样那么的麻烦。那你只要呢准备我们1杯的温开水，那准备我们的厨房的盐巴，那将我们这个水里面呢，大概到2到3匙，那变成1杯浓浓的浓盐水。那接着呢，你可以例如说在冷气房内啊，你就可以拿这个浓盐水呢来漱口，因为其实呢会造成我们气管会不舒服、会咳嗽的原因呢，是因为冷气房里面的冷气呢里面呢又有这个细菌啊，一些有的没有的，所以呢这个细菌呢非常容易造成我们气管会不舒服、会咳嗽的一个病变跟症状。所以呢，我们只要呢在这个冷气房呢，例如说你去厕所的时候，那用这个浓盐水呢稍微漱口，这样子呢就可以帮我们保护我们的气管，同时呢也可以帮我们预防咳嗽哦。请抢答。我觉得应该是，凡士林。好像没有道理哦。答案是就是在我们鼻腔里面抹上一点凡士林，再戴上口罩就可以预防咳嗽哦。恭喜季美眉。好，老师，你觉得这个鼻腔里面抹油会不会怪怪的？不会啦，其实因为我们的这个水分，大家都知道保湿的话呢，最外层是需要有油层来护住的。如果说你只有水层没有油层的话，水就很快都蒸发了。对，所以因此呢，这个鼻腔黏膜弄一点凡士林，其实确实是可以保湿的。哎，那如果我们坐飞机啊，或是我们去比较干燥的地方，有时候呼吸嘛，鼻子很不舒服或者喉咙很不舒服，那我也可以抹一点凡士林在里面。是的啊，但是戴口罩也很重要，多喝水也很重要。是。好，第2题，睡前怎么做可以减缓睡觉时频频咳嗽的症状呢？我们听听看可兰怎么说。要睡觉之前，先不要急着躺平，你可以先坐在我们的床边或床上，然后半身的时候呢，你就坐着，然后呢，先让我们的脖子转动一下。让我们的脖子附近的血液循环呢变好之外，然后气管呢还会比较温润。这样如此一来呢，你在睡觉的时候躺下去就比较不会咳嗽喽。所以我的方法就是在睡前的时候先稍微坐着，然后做我们转动脖子的运动，这样睡觉的时候就比较不会咳嗽喽。我这个方式呢很简单，只要在睡前呢洗上一个热水澡就可以了。因为其实呢，我们洗热水澡的时候呢，热水会有蒸汽，那其实这个时候呢，蒸汽呢就会经过我们的鼻腔，经过到我们的气管，让我们的气管呢变得比较滋润一点点。所以呢，你只要在睡前呢洗上一个热水澡，简简单单、舒舒服服，同时呢又可以帮你这个减缓睡觉时频频咳嗽的症状哦。请抢答。我想到了，答案是 B。是 B 对不对？确定哦。好的，答案就是洗热水澡。你怎么知道是热水澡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因为我的气管也不太好，然后我之前去看医生的时候，他有建议我说，就是你去洗一个热水澡，然后就是用那种蒸汽，然后让自己舒缓。对。以前早期不是有那女生那个敷脸那个？对啊，那好像也蛮有效的。像现在去看耳鼻喉科，有时候小朋友那个对都会叫你用蒸汽，有的是不放药的哦，就是真的纯蒸汽。我小时候晚上要睡觉一直咳，我奶奶就会拿一个热水，就是一个杯子，然后放热水，然后就叫我脸靠在里面，就一直蒸。她说这样就不会咳嗽。哦，所以你们都知道答案呢？我们都知道啊，只是手脚慢了一点而已。对，老师他们讲的是对的嘛？其实也不一定要去洗热水，就刚刚他们讲的，就是他可以去买一个那个很简单的一个那个蒸汽产生器，那直接弄，因为那个我们对于气喘的病人是专门有的。那因为他如果说方便的话，他还可以把药倒进去。有。但是现在目前就是说，我们不一定每个人都需要使用药嘛。对。但是他那个蒸汽就很重要，所以你在床上要睡觉前就坐着，对不对？然后看一个书就吸一吸，然后完了去睡觉就很方便。对。
好的，第3题，气管不好的人可以做什么运动来强健气管，改善久咳的症状呢？我们听听看可兰怎么说。其实呢，我的方法大家都一定会知道，就是游泳。因为你在游泳的过程当中，它是一个非常好的有氧运动。那它有氧运动过程当中，它就会提高我们呼吸系统的功能。那呼吸系统功能提高之后呢，气管好了之后呢，相对的你就比较不会咳嗽。重点是这个呢，对慢性呼吸有疾病的人呢，其实也非常好。所以呢，我建议大家可以常常去游泳哦。重点是我还介绍了我隔壁这个老张。他也去游泳了，他身体也变好了。重点他咳嗽的症状也没有再复发，所以呢，我非常推荐大家可以去游泳，就可以强健你的气管，改善久咳的症状哦。因为虽然呢，可兰刚刚说他把这个游泳的这个运动交给我，教我游，但是我觉得，因为游泳呢，是因为在人多又人杂、水又脏的地方，所以呢，这样子让水进入气管其实是不太好的。所以呢，我这个运动呢，就是打羽球。是的，因为其实呢，你在打羽球的时候呢，你的手部的肌肉也等于你的上胸的肌肉呢会拉到。那其实呢，你上胸的肌肉这一块拉到的话呢，就会胸腔就会打开。打开的话呢，你上半身的血液循环就会整个变好。所以呢，你只要平常呢跟3、5好友啊，跟可兰啊约，我们打个羽球，这样子呢就可以帮我们强健我们的气管，同时呢也可以帮我们治这个久咳的症状哦。请抢答。你不要发出欧国般的声音好不好？你按完了你这样，你是一个美丽的妈妈。没有关系，妈妈没有形象。我要选游泳的。游泳是不是？对。好的，答案是正确答案就是游泳。那个饮料现在就可以炸了，好不好？我们就不用再直接走下去了。总是要听听看嘛，是不是真的游泳这么有效？除了游泳，老师还有什么？老师都在咳嗽。他现在是这样，就是说是确实这个有气管不好或者有气喘的，绝对是要运动。对，因为呢不运动反而会更糟。对，因为有很多人他气喘他的气管不好，他就认为说我运动会造成气喘更严重，很多人都就不用。其实不对，要运动。但重点来了，就是在运动有一些规定，比如说你在运动前，你可以跟医生讨论，医生可以先给药。对，我们可以给药预防气喘的发作，然后让他在运动过程中得到运动的好处，却又不会受到气喘发作的伤害。是。那另外在运动的过程当中，他也必须要去防止会诱发他产生气喘的一些问题。对，比如说叫适当的运动就在这里，就是说他如果太剧烈或者太热，或者是流汗太多，也会有的都会造成气喘的发生。那所以因此呢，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，他就必须要知道他的极限是在哪里。好，是时候了，该请可兰宣布一下积分是多少了。好，第一阶段总积分呢，我们博瑜获得了3分，那么爱丽丝呢只有1分，季姐呢有3分，所以爱丽丝1个，然后和我们的大蒜牛。你说怎么1个人？我现在一共是2个人哎。你又怀孕了？没有啊，我等一下要回家喂奶。那我喝了小孩就要会有影响吗？大蒜又抗氧化，然后又有杀菌。你放心好了，他才出生不到2个月，你们也是这样对他吗？那我跟你讲，姐姐有经验。你没有怀孕吧？因为我有乳糖不耐症，我不看喝。什么？不耐症就喝会拉肚子。哎呀，真的好重哦！你喝这么一小杯，你们确定？味道很浓郁耶。我小孩会不会叫我回去喂奶，一直呸，然后还咬我，会不会？他会这样白眼瞪你说：“妈妈，你今天去哪里？”哎呦，好了，喝掉，加油！哇，这味道！哎呀，好了。可怜的爱丽丝，下一阶段再好好加油呗。接下来就请吴秉承师傅教我们固气管、预防咳嗽的好料理了。欢迎师傅，来大家好。怎么样？今天带来什么样的料理？接下来做一个小鱼干炒豆干。耶，好棒哦！对，那这道菜又补蛋白质。哎呦，那其实这道菜它的好处就是热的也好吃，冷的也好吃。对。所以这道你可以在家可以做起来，很简单。这小鱼干的部分，一般我们买回来比较硬，要处理吗？所以在硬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要再拿去油炸或者拿去炒，你直接泡水。这已经泡了，所以已经泡过了。所以它本身有带软的，对，摸起来就软。对，你才吃得到那种。已经可以吃，现在还不能吃啦，人家就可以吃。
这么急？我打开。喜欢吃生的。对。那因为这已经泡过、洗过了，所以它减少了外面的一些腥味下来。对。哦，所以你可以直接就用香油。香油。在里面把它煸香。嗯哼。你有时候你要用小鱼干啊来熬汤啊，对，或是丁香鱼的话，你如果怕腥味啊，你可以像这样洗过、泡过之后，再把肚子的部分搬掉。哦，肚子啊，它内脏的，就是这一块。对，你把它拉掉之后，它的腥味又降下来，用手一扫一下。对。哦，而且这道菜你不能吃对吧？耶。对，这道菜爱丽丝不能吃。来，豆干我们用小豆干哦，直接把它对切。哦，就切的跟小鱼干一样大。啊，对，一方面你看对切完之后，它这个主汁就很好入味。对。豆干真的是，你知道我在日本的时候找不到豆干这个东西，找不到的啦，找不到。日本有豆腐，没有豆干。有豆腐，而且他们豆腐有木棉豆腐，还有一般的那种我们的那种所谓的火锅豆腐。为什么会找到？就是找不到豆干。你知道那个豆干有的时候想吃的时候，你会整个人就是毛起来，就是想要吃就对了。你如果真的要吃的话，横滨有在卖。而且豆干是我最喜欢的料理。哎呦，你们加料哎？加什么？里面有小卷。隐藏版的这个东西最好。那小卷本来就是惩罚人吃嘛。那我把它放回来。炒熟一点哦。拜托。好，来像这样好了之后，蒜头。那个豆豉香味会把蒜头之后加一个。对。因为你如果蒜头一开始放进去，你小鱼干还没煸到热，掉。它会黑掉。好，所以你看我这样蒜头进去，来，这个香味就出来。我闻到大香哦。香哦，很开心耶！你们要不要试看大蒜加牛奶呀？有钙质，还有蛋白质呢。那你刚刚那好，现在豆豉进来。豆干。哇，好感人的一道菜哦！而且这个非常适合家庭主妇，很简单的一道菜。啊，对，其实有时候做起来之后，在家里可以随时。没有，我觉得是因为你们煮，因为上次在节目里面，后来詹姆士做了一道就是四季豆加香肠，我回去立刻就买了料，趁我还记得的时候我就做。我发现是你们做起来很简单，你们配料都配好啦，然后下去，然后那个手劲，我们在那边搞到后来就是睫毛都掉，还有那个火候的拿捏。对啦，其实做菜就是做久了、做熟了很快。这样小朋友吃很健康。好，来，基本香味都出来了哈，这时候蚝油。最后才下炒。是下蚝油。对，然后我会放一些高汤去煨。哦，所以吃起来的，不管说小鱼干啊、豆干啊，都有点像卤的那种感觉一样。你要煨很久吗？煨差不多在2-3分钟就好。很快啦，因为你看它现在是有炒在一起。加糖，等一下添味道。糖分，因为我们有加了一个酱料，所以你需要点糖。你不知道蚝油跟素蚝油只要放进去，你都要加点糖。真的吗？标准配别是一组嘛。对。刚刚撒那是什么？胡椒粉。米酒。好香哦！怎么会有烤肉的味道？这道香气媲美烤肉的小鱼干炒豆干，滋味究竟是如何嘞？想知道千万别走开哟！好香啊！为什么会有烤肉的味道？酱料的香味出来之后，高汤加下去，再放进来。刚刚这一道邻居会生气。刚刚吴师傅啊，示范的这个，你们发现他把这个酒放进去，然后素蚝油放进去，然后跟白胡椒放进去，他先炒过之后，因为酱油跟所有的食材扒在一起，经过锅子一炒，它香气。这个时候你再放汤下去煨，才可以煨得出那个香气。对，不然有时候你会觉得怎么炒出来没味道。其实你在看完之后，你可能回去不晓得忘记那个顺序。对。所以你做起来会觉得几个都不一样。对。差别在这里。原来是这样。所以买一样的料，放一样的东西进去，可是顺序不一样，所以做出来当然顺序不一样，火候不一样，切的刀工不一样，都会影响味道。你刚才说煮的人不一样，所以这也是啦，这是在学习嘛，我怎么可能是泼你冷水，对不对？煮的人耐心也不一样。哎，对。哇，你们都念理工的吧？好有逻辑哦。这没办法，做菜你还是要思考啊。来，最后把葱花放进来。其实放点香根也不错哦，放香根也很好。那有人会放一些什么辣椒类的，因为我们今天不适合。对啦，有时候不要太刺激。而且不油很棒。香油，然后再点。对啊，这爱丽丝不能吃啊，哎。好的，完成了，味道如何？我们上台试试喽。来，我们来试试看哈。哎呦，盖好久了。爱丽丝，这只是你的啊，对。哇，爱丽丝要开饭了，好香。爱丽丝，这只是你的，这只是你的。哦，是。
哦，好好吃哦，超香的。我卖洗塞啦，你怎么这样子呢？而且小鱼干真的好软哦，而且豆干超入味的。不是你给我这，你起码给我双筷子吧。你看他吃，我就一只，你看他吃起来那个小鱼干也不会有那个死咸的感觉，对，有一点甘甜甘甜的，然后我在配饭啊，对，对，要配那个白饭或是秘鲁也不错哈。秘鲁没事。小鱼干可以补钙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豆干补蛋白质。对。哦，你如果说你喜欢放青菜的话，你可以再放多一点青菜，再把维生素 C 啊，或是你放点萝卜丝下去，红萝卜丝也可以补充这维生素 A。对。那你等于什么东西都补足了，对不对？赶快谢谢吴师傅。谢谢吴师傅。这道小鱼干炒豆干不但美味简单，还能顾气管，预防咳嗽哟。接下来要告诉你，保护气管的好食材就是地瓜，一起来看看它有什么营养味。第一题，地瓜和莲子煮汤喝，能够保护气管，还能够提高钙质的吸收，对或错？请抢答。爱丽丝，请作答。哇塞！不管现在喝什么都是大蒜味的我，认为地瓜加莲子合起来也是大蒜味。好啦，我觉得答案是对啦，可以提高钙质的吸收。好的，我们的正确答案是对，恭喜你答对了。我叫什么叫？你习惯了，你习惯了。好，第二题。好的，第二题。将地瓜和五谷杂粮一起蒸煮来吃，可以帮助减肥，减少脂肪的堆积，对或错？请抢答。我也请作答。对，恭喜你答对了。手脚太慢。中午后再吃地瓜，更能够促进肠胃的蠕动，达到减肥的效果，对或错？请抢答。季晴姐，请作答。错。好。恭喜你答对了。平常多吃地瓜，虽然容易产气放屁，但能改善痔疮的症状。对或错？请抢答。爱丽丝，请作答。我觉得是对。恭喜你答对了。老师，地瓜到底是跟这个我们的所谓的咳嗽啊，或者最大的关系是什么？地瓜它的这个贝塔胡萝卜素很多。所以你看它是黄红的，对，那它到身体变成维生素 A， 所以对气管非常的好。是，对，那另外它还有维生素 C 也有，对，维生素 C 也有，所以其实是一个蛮好的食材。是，再加上它的纤维质也高，是，对于肠道的蠕动啊，这个便秘的情形也可以有改善。对，那也可以改善这个刚刚的痔疮吗？对啊，因为痔疮就是因为你太用力嘛，比如说经常便秘或经常腹泻的人都会得到痔疮。哦，对，那如果你有肠道的这个健康以后，它就比较不会泻肚子或者便秘，它就痔疮就会比较少。是，对。哦，好的，马上进入我们的健康的选一，欢迎我们的健康姐妹花。地瓜可以促进肠胃蠕动哦，地瓜可以保护我们的气管。我们是健康姐妹花。好的，第一题，怎么挑选品质好、口感佳的地瓜呢？我们请可兰示范做法 A。好，怎么样挑选品质好、口感佳的地瓜呢？问我就对了，因为我爸呢非常爱吃地瓜，我都称他为地瓜达人。所以呢，我挑地瓜的知识呢是他教我的。他说呢，挑地瓜有2个重点，第一个重点一定要看它的外表呢是非常平滑的，不要有坑坑洞洞，会有被虫蛀的感觉，一定要挑非常完整的。那第2个重点呢，仔细看它的头尾是不是都是略尖？他说略尖呢代表这样吃起来里面口感才会好。所以呢，挑选地瓜就这2个重点，第一个重点就是外表要平滑，第2个重点是头尾两端要有略尖，就是品质好、口感佳的地瓜哦。怎么样挑选品质好、口感佳的地瓜呢？因为我是彰化人，彰化是乡下，乡下小孩非常会挑地瓜，所以呢跟着我挑准没错。那记住2点，第一点呢可以挑这个地瓜呢，它的表皮呢要有点皱皱的，因为其实呢地瓜呢它平常呢是靠这个表皮来呼吸以及吸收营养的，所以一定要皱皱的比较好。那第2点呢可以挑选大概跟我们的手呢差不多大小的，千万不要挑太长太细的。如果挑太长太细的话呢，代表它的甜分跟水分都不够集中，都分散开来了。所以呢，我挑选地瓜呢有2点，第一点呢就是挑选地瓜的表皮呢有点皱皱的，第2点呢挑选大概跟我们的手掌差不多大小的地瓜，就是品质好的地瓜哦。请抢答。太快了，他这很快。
噔噔噔噔噔，我要支持彰化的乡亲朋友们。好了，他这么支持彰化的乡亲是对还是错呢？答案是。听爸爸的话，听爸爸就对了。要挑选表面平滑、两端略尖的，就是品质好的地瓜。彰化的乡亲朋友们，其实选地瓜并不难啦哈。首先就两边有点微尖，然后表皮呈现光滑。对。那你不要有任何的黑点，不要有虫蛀。这个是选菱角的那个。没有。那其实两边尖归尖哦，尽可能身体的部分还是要粗细平均。对。有时候比如两边尖，然后这边很胖，这样也不是那么好。哦。好，第2题。买回来的生地瓜要怎么保存，可以避免提早发芽，不会变干硬呢？我们请可兰示范做法。家里是不是都会有这种厨房好朋友白报纸？那你回来了都不用清洗地瓜或干嘛，就直接将我们地瓜用白报纸把它包起来，然后呢，每一颗都要分开包，包起来之后放在阴凉通风处就可以。因为呢，为什么用白报纸包起来？是因为呢，预防它外表呢水分散失，要不然就会变干干硬硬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因为呢，你这样包起来之后放在阴凉通风处，地瓜怕高温，它高温它就会发芽，所以你放在阴凉通风处，它就不会发芽喽。所以呢，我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回来之后呢，包在我们白报纸里面，放在阴凉通风处，就比较不会发芽之外，也不会变得干硬哦。这个方式是我阿嬷传给我，因为呢，为了不让它发芽呢，第一个呢，你需要呢将这个地瓜外面的土啊，将它清洗干净，因为地瓜的这些土啊以及脏污啊，很容易就会让地瓜来发芽。所以呢，只要将这个清干净之后呢，第一点，地瓜就不会发芽了。那第二个呢，我们要做的动作呢，就是准备一个这个小刀，将我们地瓜的表皮呢削掉，完完全全的削干净。削干净完之后呢，再放到我们的冷藏里面，就可以避免它发芽，同时呢也不会变硬哦。请抢答。啊，你也太快了吧！好想哦。我觉得答案应该是 A。答案是用白报纸包起来之后呢，放阴凉通风处，它就比较不会发芽喽。我答对了，是的。其实刚刚有提到地瓜不耐高温，但它也不耐低温，所以最好储存的话是在20度以下哦。那为什么要用白报纸包起来？因为地瓜它只要一旦晒到太阳，它就开始发芽哦。好了，请可兰宣布一下积分多少？好，第2阶段总积分呢，博宇获得是1分，那我们爱丽丝呢有3分，那季晴姐呢有2分，所以博宇一个人要享用我醋味地瓜汁。你完蛋哦！完蛋了，你完蛋啦！比刚刚那个好，我觉得，因为大蒜很丢脸。是小鱼呀，有点咸，然后现在刚好喝个醋。好啦。你人真的很好哎。哎呦，好饿哦，好酸哦。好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这个地瓜的蔬菜煎饼哦，其实有点像大阪烧啦。真的？对对对。那很适合做给小孩吃。当然，对对对。首先面粉大概放个1杯多一点。哦，中筋、高筋、低筋。中筋。对。然后我们把水放进来。我有在做饭呢，不然怎么嫁人呢？真的，哪像那么好？你不用，你只要学会切沙西米就可以了。哪有天天在吃沙西米的啦？日本人都嘴巴很挑呢。哦，你就先把水放进来，然后不用急着全部放，不用就一下子放，你就可以慢慢先把面粉。大师，你可以给我们比例吗？因为你这样加水太好，1杯的面粉对2杯的水。OK， 你这样讲，我们这种智障就懂了。不会，对，2杯的水，太客气了，太客气。哦，然后我们打一个蛋进来，蛋白蛋黄都要，全蛋。再来，我们把原血放进去，高丽菜放进去。今天吃原血。对对对。哇塞，也太瘦了！是谁不能吃啊？不能吃，你们不能吃。我啦，你好瘦，你再不吃怎么行啊？不要讲这种风凉话。然后紫色的地瓜也放进来。放萝卜丝，然后放地瓜，把地瓜刨成丝。对对对，这样比较好熟。我好想问一个问题哦，你的配料都切这么大一个，这样到时候要煎的时候它容易？这样没有啊，我们配料最大的个头是高丽菜啊，对，高丽菜哦，不要切太细，
因为你切细的时候你容易出水。哦。那你一旦出水之后，反而不好煎，会煎的会潮潮的这样。就会从大阪烧变文字烧。对，那你就把它抓起来就放进来。哦，要涂。这个也真的太营养了吧？对呀。该有的都把它放进来。这个吃下去也不会有便秘的问题了。不会啊，这蔬菜。对啊，纤维超多的。对啊。而且营养很均衡，对不对？小孩蔬菜各式蔬菜都有了。对，而且它是用煎的，小朋友也喜欢，无聊。还可以，就是小朋友喜欢可以加番茄酱。那中间过程我们需要去压那个菜吗？都不要。不用。等底部成型之后，其他的就成型了。你底部成型，对不对？那你现在把盖子盖起来。上面。对，你把它转成中火、中小火，让它在热气的过程当中，它的蛋跟这个面粉也会把中间的部分有一点粘住，待会再翻就快了。那你如果说你没有盖起来，它没有焖，温度没上来，它可能没有粘起来，你一翻它就散，就是盖盖子而已。哦，现在差不多等个2分钟。那我现在先来准备我们的酱料。好，酱油放进来，酱油一点点的酱油。对，这大概几大匙？1大匙。你做菜这么精准啊？因为你知道没有经验的人，其实会需要知道大概。我都是看味道。对，那这个是黑糖蜜。黑糖蜜啊，黑糖加酱油，好酷哦！2个东西在这样就觉得很好吃哎，这样做就香哦。哦，这样子的话会有点甜甜，因为黑糖跟地瓜是好朋友。对，从以前自古到现在都没有改变。对，这样就很甜了。看一下哈，现在这样对不对？你看上面已经有点酥脆了，那你把它用筷子插到里面去，大概3秒左右，让你去试一下它的温度。好，里面温度是热的，那就熟。你放嘴巴就试得出来。你放在上面啊。对，因为我们的嘴唇跟嘴巴是最耐高温的。有没有？你有时候去拿那个葱油饼或者拿到手，有没有？你会烫，可是你吃到嘴巴你不会烫。对。所以如果说插进去放到嘴巴里，你觉得它其实是烫的，就代表它温度够，温度有进去。OK。哦，那我们就把它倒出来。好好吃哦！我真的不能吃吗？真的不行。是哦。装傻。它等下如果有掉一颗高丽菜的话。然后我只能说这个盘子很加分。如果今天用一个白色的圆盘一摆，整个味道就会又不太一样。对了，你还是希望要色香味俱全啊。对。所以很好笑的是，我看到很多的人就是把盘子、把什么都买好了，就菜就做不出来。对。然后来点有点胡椒粉。哎呦，漂亮，棒哦！那你要让它看起来比较像是下午茶在吃的，你就可以再撒一点香菜。哇，感觉好像我等下就可以吃的样子。真的很好哦。好，这个就很简单，我们今天这个地瓜蔬菜煎饼就完成。来试试看啊，吃一吃来副吸管。大家吃啊！哇，好扎实，好香哦！你有闻到香菜跟那个蔬菜融合的味道吗？真的很坏，应该你们2个坏的，好脆哦。对，你看，你那个高丽菜如果切大片一点，你还可以吃到脆度。对，你如果切细，现在就剩下水。我终于知道你的用心良苦。其实我原血完全吃不到，我觉得没有吃。体会而已，我没有放很多。因为刚刚有特别把没有盐水那一块挑起来给你吃。是这样子哦。怎么可能？那我知道里面有绵绵的感觉，但是绵绵的就是那些淀粉吗？也是淀粉。面粉跟蛋。焖着里面的话，它的地瓜有时候会比较软一点。对，我知道。脆度唯一在的只剩下这个高丽菜。对，而且我觉得酱巧克力。对，就是那个酱很特别。因为它的那个酱的口感呢，不会感觉就是味蕾太刺激，就是甜甜咸咸的。好了，你们讨论就好了啦。对。我知道最后吃几乎就只有高丽菜的感觉。我所有的地瓜，没有知道地瓜的甜。有甜，但是我吃不知道上面，因为地瓜也是已经软掉了，所以你一定要在里面把高丽菜切厚一点，才在咀嚼的时候你可以吃得到那蔬菜的脆度。对。那你当然你就原血，你如果说不要，你可以放成虾子啊，你可以放成任何肉，甚至鸡肉都没有。培根可以吗？培根我们节目比较少在用，对。跟地瓜吃健康一点，花枝也没问题。好，今天谢谢3位，谢谢。欢迎大家继续锁定我们食疗健康，让我们教你如何吃出好健康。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每晚实在有健康，吃什么嘞？肉丝的豆干、黄豆芽，今天我会放一个五香粉，然后放酱油，先把它们结合成一个单位就对了。对，第2个单位再进来。黄豆芽放味道，这味道真的太棒了，很好吃。明天下午6点钟，超市实在有健康。接下来播出《生活接力棒》。
您现在收看的是超级电视台。生活接力棒，让你的生活超级棒！来到西北的兰州，一定要来尝尝道地的羊肉大餐。冷涵在兰州为大家介绍手抓羊和烤全羊。而在宜兰礁溪有个瓮窑烤鸡一条街，瓮窑鸡怎么烤